高屏溪溪边哦，最近一个遥控车的车场是开150万整修完成了，嘛搁开放。也毋过民意代表是质疑讲，市政府是用地水的预算来整修这个赛车场哦，市政府冇做出回应。 过来台遥控车等完试甲考验玩家的技术，这是高屏溪高滩地万代800遥控车场整修进程的状况。去年底高雄开150万预算翻修，却引起民代不满。这期使用的是地水预算，恐惊互旧日历经风灾痛苦的民众无得接受。它的本责是治水，它却拿来整修遥控赛车场。 很多人民的防水闸门的补助的经费，到现在都没有拿到。 场地伫高滩地茂民大会砍过，争取要甲当地设置新众朋友的运动设施，所互拒绝。如今开始整修嘛，互民大质疑是两套标准。 当时这个运发局跟水利局都认为是不可行的，可能因为这个下大雨，河道的改变就会损坏设施。后来呢，这个计划就无疾而终。我们这一次只是针对铺面去做一些全面的翻新，那这一个部分也经过第7核专分署的核可，然后不影响防洪排水。 市府回应，整修经费是区域排水相关费用甲设施维护费，唔是干那地水，工程嘛是伫咧风台来进行的规划好。因为就只有这边可以玩，对啊。假日人你到一般公园就也怕撞到其他小朋友啊、宠物啊，还是路人。 有民众讲，场地伫咧旧年选土风台了后，规个涂骹拢黄土，确实有翻修的必要。这嘛是台南以南的县市唯一一个适合的场地。大家若假日拢有真侪跨县市的人来到这，无认为使用的效率伤过低。公司新闻王刘婷丹香港报道。